甜甜的，滑嫩顺口，冰冰凉凉，仙草口感好，夏天很多人爱吃。吃了会退火啊，身体才会健康啊。我常常吃啦，就是那个仙草冻，觉得还不错了。仙草偏寒凉，夏天吃能解暑气，有清热降火功效。性质大概是肝胆，然后偏寒一些，可以清热利湿啊，有一些解毒的效果。那以前有一些古籍是记载说它可以清暑热。想吃仙草解暑气，中医师特别提醒，体质虚寒的人不能食用太多。即使在天气的时候，也手脚冰冷，或者是吹到风，吹到一点冷气就受不了，要赶快把冷气关掉这种的。或者是说一吃冷的东西马上就拉肚子，这类型的人，大概这样子的类型是比较不适合吃。真的想吃，一次不要超过半碗，但要留意身体发出的警讯，食用后肠胃不舒服，甚至拉肚子，还是停一停，先别吃了。大爱新闻黄子玲、郭志宗，台中报道。屏东老人。